儿童的慢性鼻炎和鼻窦炎都会出现鼻塞、流鼻涕等一系列症状，包括是半夜头疼。那么，慢性鼻炎或者鼻窦炎呢，会产生异常的一些分泌物这些异常的一些分泌物呢，就会从这个鼻腔或者鼻窦向鼻咽方向向下流。那么流下去的这些分泌物呢，有可能会刺激咽喉部的这个咳嗽感受器从而引起患者出现就是慢性咳嗽许多患者出现这种情况以后呢都可能容易出现是误诊的现象通常都可能会按上呼吸道感染甚至是气管或者是肺部的一些炎症来进行处理更多的可能就会采取一些止咳处理通常呢都不能够收到良好的效果。那么从病因上咱们知道，由于慢性鼻炎、鼻窦炎、鼻腔产生的一些异常分泌物向后进入到咽喉，刺激咳嗽感受器以后出现的这个症状。那么我们从治疗方面来说的话应该进行病因方面的一些治疗，也就是对慢性鼻炎和鼻窦炎进行系统和规范的治疗。那么当慢性鼻炎慢性鼻窦炎的这个慢性炎症炎症性疾病得到控制以后鼻腔的分泌物就会减少很多乃至是完全消失。这样呢，它就避免了